正在收听故事的你，晚安，我是 Joker。鼹鼠住到河岸后，慢慢学会划船，也认识许多新朋友。其中最难忘的一位，住在一座宽阔的庄园里，那就是蛤蟆先生。蛤蟆先生很有钱，也很热情。每当他喜欢上一件新东西，便会立刻宣布，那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发明，也是自己一生真正的职业。河鼠带鼹鼠来到蛤蟆庄那一天，蛤蟆正站在院子中央，守着一辆鲜黄色的旅行马车。他拉开车门，请朋友看看里面的小床、橱柜、炉子和一排闪亮的锅子。每介绍一样，蛤蟆便停下来等大家的赞叹。鼹鼠从没见过能在路上睡觉的房子，真的觉得新鲜。河鼠却太熟悉蛤蟆的表情，知道他又被新的嗜好迷住了。蛤蟆跳上车前的踏板，张开双臂说，真正的生活就在大路上。每天早晨醒来都不知道晚上会睡在哪里，还有什么比这更自由呢？河鼠坦白回答，他最喜欢的生活就在河边。他并不想睡在陌生的水沟旁。蛤蟆完全没有听进去，他已经把3个人的行李都列入计划，也替河鼠安排了煮饭的工作，替鼹鼠安排了照顾拉车马匹的工作。鼹鼠对道路另一端十分好奇，河鼠看见他期待的神情，只好先答应蛤蟆先生走几天。一匹安静的老灰马被牵到车前。蛤蟆说自己已经研究过所有的旅行知识，可是河鼠问起哪里能够补水呢？下一座村庄有多远呢？蛤蟆只是拍了拍口袋，表示道路自然会把需要的一切送来。真正知道该带多少草料的是老灰马，真正把锅子绑牢的是河鼠，真正记得替每张小床铺上毯子的则是鼹鼠。蛤蟆站在一旁，不停称赞这支队伍在自己的领导下多么能干。旅行的第一天确实很愉快，黄色马车沿着乡间小路前进，车轮压过碎石，两旁田野慢慢向后退。中午，他们在树荫下停车，晚上，远处的村庄亮起灯时，3位朋友就在路旁生火。蛤蟆先生忙着铺桌巾、煮晚餐，还唱了一首赞美旅行马车的歌。他宣称自己从此再也不需要蛤蟆庄，因为固定的屋顶只会妨碍冒险。在夜里，车窗外是陌生的山坡，草丛里传来虫鸣。鼹鼠躺在小床上，觉得这间会摇晃的屋子十分有趣。河鼠虽然想念门前的水声，听见朋友睡得安稳，也没有再抱怨。第二天清早，老灰马等着梳毛和饮水，炉火也得重新点燃。蛤蟆却用毯子盖住头，说伟大的探险家从不在日出以前起床。等早餐上桌，他又第一个坐下，还建议午餐最好比昨天丰盛。河鼠生火时，蛤蟆躺在草地上指挥；鼹鼠替马梳毛时，蛤蟆嫌水壶放错位置，等朋友请他洗盘子，他却说伟大的旅行家必须保存体力。河鼠把最后一只盘子重重放下，说
你喜欢的是出发，不是旅行中真正要做的事。老灰马回头看了蛤蟆一眼，鼹鼠则蹲在车旁，把松掉的绳结重新绑紧。蛤蟆正要反驳，远方忽然传来低沉的轰鸣，声音迅速接近，接着是一阵刺耳的喇叭。一辆汽车从弯道冲出来，卷起大片的尘土。拉马车的马受到惊吓，猛然偏离了道路。旅行马车先撞上旁边土堆，接着整辆翻进沟里，锅子、毯子和食物从车门飞出，轮子还在半空中慢慢的转动。河鼠立刻抓住缰绳，安抚发抖的马。鼹鼠从草丛里爬了起来，先确认3个朋友都没有受伤，只有蛤蟆没有查看马，也没有查看摔坏的车。他坐在道路中央，望着汽车消失的方向，眼睛亮得惊人，嘴里一遍又一遍模仿刚才的声音，噗噗噗噗。河鼠气得走到他面前，说：“那辆车差点害死我们。”蛤蟆却握住河鼠的手，说：“你不明白吗？那才是真正的旅行，速度、力量，还有那个喇叭声。昨天还被称为一生之夜的黄色马车，此时此刻倒在沟里。蛤蟆连回头看他一眼都没有，他们只能牵着马，把破损车身慢慢拖到附近的小镇。河鼠安排马匹住进旅馆的马厩，又请人处理散落的行李。旅店主人看过断裂的车轴，说至少要修上好几天。河鼠问蛤蟆是否愿意留下来负担费用，蛤蟆却已走向车站，还催朋友快一点，免得错过回程的火车。他口袋里那本写满马车计划的笔记，连翻都没有翻。等车时，蛤蟆坐在候车室里，嘴上只剩汽车。回到蛤蟆庄后，他立刻订购一辆最昂贵的新车。第一辆撞上花圃，第二辆穿过树篱，第三辆在村口转弯时掉进池塘。每次事故后，蛤蟆都会躺在床上，向来探望的朋友描述自己如何在最后一刻英勇地控制方向。等伤口刚刚不痛，他便下定一辆更快的车，还要求加装更响的喇叭。村里的一群鸡一听见引擎，便躲进篱笆。送信人也开始绕远路。河鼠把这些事情一件件告诉蛤蟆，蛤蟆却坚持大家只是不习惯进步。罚单一张张送来，修车账单也越叠越高。蛤蟆却把每一场事故说得精彩冒险，还声称道路太窄才是所有问题真正的原因。河鼠和鼹鼠一次次劝他慢下来，蛤蟆总会握着朋友的手，真诚保证自己已经改变了。可是只要远处传来引擎声，他便立刻忘记刚才说过的话。一天傍晚，河鼠与鼹鼠离开蛤蟆庄，道路旁又多了一截被撞歪的木栅栏。鼹鼠回头看看村庄，问说：“我们还能怎么办？”河鼠沉默了很久，最后望向冬日里越来越暗的野森林。“我们需要獾。”河鼠说，他是唯一能让蛤蟆安静听完一句话的人。可是獾住在野森林最深处，而且从不喜欢别人登门打扰。
柳林中的风声第2集就说到这里。冬天很快就会封住道路，鼹鼠却越来越想知道那位住在森林深处的獾先生究竟是什么模样。我是 Joker， 谢谢你把睡前的这段时间留给我，愿你今晚能睡个好觉，晚安。